它手一吸，然后我们后面还有，它手一吸，我们后面还有个声音，就是鸡，然后下出鸡蛋，我们给它一个夸张的声音。裁剪工具，把它给裁掉，点 V 键，Delete 键 ，Delete 键，然后还有个鸡叫的声音，这都是一些好玩的一些音效。然后这里我们录制本身视频上有很多噪音嘛，然后当时吹风啊什么的，我们就把这个声音给它去掉。这几个全部选中，然后 Ctrl 加 L 就把声音全部选中，删除 Delete 键，然后这里还有个吸过来一个声音，选中它拉过来，然后把不要的裁剪掉。点 V 键 ，Delete 键 ，Delete 键，它是一个鸡蛋飞过来的一个音效。它从怀里面掏东西，我们也给它一个声音。我们复制之前的吧，这个，然后选中它，然后按住 Alt 键，然后拖过来，它就复制了。按住它，按住 Alt， 然后点住左键，放开。然后我们这里还有个拔盖的一个声音，然后可以拖过来，从这边拖过来也可以把它相当于删除前面的。这个盖子的声音要配合动作。我们声音给它加强一点，点击键，然后切换一下模式，点击，或者不会的话就是右键，音频增益，这个听不出声音我们就不要了 ，Ctrl 加 L 把它取消，有噪音。也是去掉 ，Ctrl 加 L，Delete 键，这个还是需要这个声音，选中它，然后 Alt 键按住，然后不放，然后翻过来。这个不是很好，我们用另外一个声音比较强的这个，点住 Alt 键，然后拖过来，对，这个就显得有力量一点。然后就是这个鸡蛋爆开的一个声音，
听一下，找准它爆开这个点，找准那个点爆开，听一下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音效。这个火的一个声音，更拖一点。把这个声音给它关掉 ，Ctrl 加 L， Delete 键，我们重新配。掉下来的声音。然后还有一个炸鸡蛋的一个声音，煎鸡蛋声音，就这个。就我们要反复去配置这个声音，它有些声音是重叠的，它有火的，有煎油的。然后声音不够的话，我们点击键，或者是右键，音频增益。这个声音要往前面走一点。不用。把这个声音给关掉 ，Ctrl 加 L， Delete 键。这个声音我们也是跟它取消 ，Ctrl 加 L。然后加一个递过去的一个动作 ，Alt 键按住它，拖过来。然后它还有一个，再复制一个，那就一人一半，那就一人一半，那就一人一半。这里还有个抬手的一个动作，然后给它一个声音，我们用这个声音吧 ，Alt 键按住它不动，放开。一人一半，然后它砍下来的声音，一个刀的一个声音，刀劈下来的声音，然后再配一个砍断东西的一个声音。选择点 Delete 键，声音不够的话，我们就点G键加个5，确定。加一个吃的东西，吃的声音。裁剪工具，裁一点下来。V 键选择工具。这个好吃是好吃。
好吃是好吃，就是少了点儿。这好办，这好办。这个声音已经变声了，然后因为之前我们一起跟他加了一个声音，它要变，然后我们取消 Ctrl 加 L， 然后我们把这个声音单独给它恢复一下，这好办，对，它声音就恢复过来了。这好办，然后它有一个起飞的一个声音，然后很多声音我们之前用过的都可以重复的用，用感觉相近的这种，我们看一下在哪里有这个，按住 Alt 键，然后点住鼠标左键拖过来，好办，就飞起来了。办，有一个从天而降的，我们加一个掌法，加这个，点住按住 Alt 键，再往后面要配合它的动作。然后打到水面的一个声音，这里再减掉一点。这个把它取消连接 ，Ctrl 加2，然后 Delete 键把它删除。然后我们用之前的按住 Alt 键，要配合它的动作，打下来的有个声音。肯定不是这个，这个声音太小了。我们Ctrl 加2，删除 Delete 键，Ctrl 加 S， 打下来的声音。点 V 键，选择工具 Delete 键 ，Delete 键删除，要配合这个画面声音。对，好像多来一点，删除。就是我们在配音的过程当中，也发现一些可以修改的，也把它修改了。然后的话，我们一个我们加一个抽刀的一个声音吧。
对，抽刀。选择工具，然后 Delete 键删除。击键加个声音。我们把这个声音关掉 ，Ctrl 加 L， 然后 Delete 键删除。然后就是鱼片掉落的声音。这里没有声音 ，Ctrl 加 L 把声音去掉，Delete 键删掉 ，Ctrl 加 S 经常保存。